来看太平岛码头的整建工程，开超过新台币17亿，已经伫1月20来完工，包括100栋的顺风艇、甲4000栋的顺风舰，未来拢会当进驻码头。海巡署嘛，当咧规划码头完工的启用典礼。 到时阵，总统蔡英文敢会伫卸任进前第一届来登就太平岛，引发着关切。延年解救失事的船只，海巡署伫太平岛的海域进行南湾操演海空集环。有南疆需要之称的太平岛是咱国领土的上南边，政府为2020年到2024年开超过17亿3700几万，征收太平岛西南边的码头，已经伫今年1月20完工，这包括新起的船舰的油库。 强化100吨级的顺风舰撇风的工程，乌深巷道和4000吨级的顺风舰会当入来。海巡署100吨级的顺风艇未来会当驻守。让海巡署的这种100吨甚至于更大的这种海巡体，真正可以长时间的甚至永久性的驻防在太平岛，从事周边的海上执法，还有这个维权的一个工作，非常有效的一个措施。 海巡上新的100吨级的顺风艇，用阿鲁米合金打造的，上大的排水量是319吨，上紧是26.8节，有2孔机炮甲高压水炮，安全性有进一步的提升。是讲太平岛的码头已经完工，总统蔡英文敢会头一摆登岛主持完工典礼，引起大家关心。总统前往太平岛视察。 已经形成惯例。换句话说，我们并没有去创造出任何新的现状。如果蔡总统在卸任之前都没有前往太平岛的话，对太平岛甚至对整个南海的主权诉求，都是一个很严重的倒退。海巡署表示，讲码头完工启用典礼要伫规划，三军统帅行程牵动着南海局势变化。 你好，我是宋彦明。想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紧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。